CC， 你为什么不看鬼畜了？你为什么不做不要笑挑战了？我就是因为你的不要笑挑战我才看你视频，你怎么现在不做了呢？那么不要担心，如果你们这么想让我骗钱去看这种东西，那没关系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就要去看关于我们自己的鬼畜，然后呢，我们要做这个不要笑挑战。但是我们都知道，如果我就在这里尝试着不去笑，那么就非常的没有诚意，对不对？这个视频就是我在那里控制自己不去笑，就十分的水。我要怎么办呢？我得想一个挑战，如果我笑了，那么会有一个下场。这个时候我就会开始四处寻找有什么东西可以让我自己痛苦。雷达杀虫气雾剂，这个喷自己嘴里会死吗？我百度一下，刚才不小心把杀蚊子的雷达吃下肚子了会怎么样？别死，死干嘛？活着多好，不死干嘛？总是要死的。更多追问，自然死亡和自杀不一样，快催吐出来，喝大量的水，快。追问，都说了没反应，催吐干嘛？如果能死那我还高兴了。追答，你多大呀？追问，我是兑水喝的，我怕稀释了只兑了半杯水。追答，你多大呀？追问，19。追答，刚刚19，生活才刚刚开始。我17，追问，你没经历过我经历的。追答，别在这聊，私信吧。今天我们竟然能一开始就看到互联网上的这些爱，你知道吗？这些正能量，这个不像是我，这个不是我的频道。Why？ 我为什么做这种事情？哇，我这个弱智！哇，我这个弱智！我的，像我嘴里都是雷达味，你知道吗？真的，还是我脸上？我不知道，可能是我脸上，可能不是我的嘴。不管怎么说，如果我死的话，估计是在视频的最后。OK， 所以你想知道西兰会不会死呢？可以看到视频的最后，它上面应该有。如果误食，不要催吐，立即携标签就医。OK， 你知道吗？大家都是大男人，你知道吗？这种小事情不是什么逼事。行了，那么今天呢，我们来看鬼畜吧。这个挑战，我们就拿，我开玩笑了，我们拿这个胶带。OK， 如果我挑战不成功的话，我就拿一个胶带缝自己嘴上，就和以前一样。你知道，我越做这些不要笑挑战，我越觉得这个做视频是当小丑，你知道吗？行了，那么第一个呢，是我最近看到的，来自这个人，他的名字叫做丽元君。然后呢，他做了一个视频，学习了很多网红的说话方式，其中呢也有我。我现在有点头晕，你知道吗？我不觉得是杀虫剂，一口气模仿7个网红 ，OK， 就是这个。然后呢，我就不看其他人的了 ，OK， 我们来看看他是怎么学我的。啊，我的天哪！屏幕前的先生们、女士们、小学生们、脑残粉们、键盘侠们，你们好，我是连军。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国内首档最正式、最高档、最严肃的 UP 主脱口秀节目《中国好 UP》，全国数不胜数的知名 UP 主们在我们现在台上公开竞技，到底鹿死谁手呢？跟随着我们节目，什么叫鹿死谁手？这个成语起来。首先有请我们的两位重量级评审，他们分别是鲁本鬼，这个是鲁本鬼牛逼，这个是帕皮强。我是帕皮酱，一个集美貌与才华于一身的女子。你们每人各有一个删除视频的遥控器，一会选手们轮番上台现场拍摄视频，一旦同时被两位评审按下删除键，将立即淘汰。这么牛逼的吗？马飞。成功晋级的选手将会进入下一轮赛事，有请第一位选手傅林。OK， 第一位是福林坊，但是我们跳到我们自己。OK， 成功晋级，我们有请下一位追梦 UP CC 开拍。完了，我记得我们穿的是一样的衣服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的视频，我是 CC。不能笑。那么今天，你知道吗？我来参加这个节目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这节目很弱智，你知道吗？发
笑。Fuck！ 你们竟然删我的视频。Fuck！ 这是个背叛。哦、oh ，这是赤裸裸的背叛，你知道吗？我感觉这里像个恶变的丸子，你知道吗？哦、oh ，所以在我临走之前，我想问一问你，卢本鬼，你有没有开挂？现在我没有笑 ，OK， 我看了太多遍我都不会笑了。相信你们的主播，相信我，我卢本鬼是真的没有开挂。操！我求你们了，我真他妈没有开挂。你要什么我都能给你看，你要什么鼠标键盘，我什么都能给你看。操！我是真的没有开挂，相信你们的主播，难受啊，马飞。OK，Fuck、okay.。非常遗憾，西西为 OK， 我没有笑 ，OK，OK，、okay. okay, 我承认呗，对不对？我笑了，我嘴角上扬太多了。虽然我没有哈哈 哈， 哈，对不对？但是我觉得，如果刚刚那个不算笑，我觉得是不可以接受的。所以啊，这个杀虫剂我们不用，我们用这个胶。他妈的，没有剪刀，我去拿这个开酒瓶弄一下这个胶带。OK， 我至少现在没有死。被那个雷达弄死，这个还是不亏的，你知道吗？至少证明我不是昆虫。啊！不是这个粘上去，我要怎么继续笑啊？这个粘上去我就自动赢了呗。算我们换个主意 ，OK？ 我们放到我们这个手臂上，然后在最后呢，我们一个个撕下来。你们都知道我的手上的毛很多，你知道吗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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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所以我不知道这个会不会有用，如你们所见，非常酷，你知道吗？这个 style 十分的好，就和街上那些穿 Supreme Anti-Social Social Club 的人一样，又潮流，你知道吗？一个档次的。行了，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水质的模仿，我们都认识水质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看一下水质的。有请下位选手水质。这个穿得很像他。嘿、hey, 大家好，我是水质。我的意思是我是水质。大家早上好，下午好，晚上好，大家好才是真的好，我是水质。我的意思是他在干嘛？我怎么感觉好尴尬呀？在他的眼里他是有特效的。特效的。哦。嘿、hey, 大家好，我是水质。但是我们看不到，难受啊，马飞。算了，淘汰我吧。OK， 这个是水质人，还没有效果。我们来看其他的鬼畜，但是不是所有的鬼畜都很好笑，你知道吗？有些鬼畜很好听，但是不好笑。玩这个要怎么骗钱呢？现在没有关系，所以有一些我们就不做不要笑挑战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一些鬼畜。距离上一次我做这个挑战有很久了，所以呢有很多很多很多的鬼畜或者和我相关的这些视频。纯于扯淡来自豪言老奶奶，我相信很多人都认识他。我们开始吧。这是个背叛，这是个背叛。 RBYS， 我是真的爱你，我想和你TTGC。恶魔妈妈，恶魔帮帮忙，双重探访，我喜欢高级。我不喜欢，我没有说这句话。这个是中国鬼畜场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星期，最喜欢中国鬼搞搞基搞个志气，歪土逼逼，狗立国家的 C C。有人河边搓大腿，你这样说话，哈哈。你欠我钱，老实人，使我大屌。What？ 你在撸管。What？ 我真抖 M。What？ 啊！水质是丑逼。Oh my god！ 是的。屁 shut up， 大屌。给我。Nana。不是一个人。是。巴拉拉。水质宇宙。是猪肉。我这撸胆老堵了。好的，我是你爸爸，我是真的爱妈妈。爸爸。妈妈。看脚毛。我们的鬼畜。如果想完整看这个鬼畜的话，你可以去豪言老奶奶上面的频道去看这个视频。我们来找一些其他的鬼畜，这个鬼畜做的非常非常的他们的好看，但是我们来找一下其他的东西，看看我们会不会笑出来。比如说这个子明居然为 CC 唱大自然圣诞歌。大自然
十分的好听。这个太有才了。 OK， 这个来自我们都认识的 Dr. Brown， 同样的完整的视频在他的频道上面，后面还有一部分也非常的好听。霍元甲 OK， 这个不是一个搞笑的视频，但是这个鬼畜呢也十分牛逼。你知道为什么我不喜欢搞笑的东西吗？因为我感觉这个等一下撕下来会很痛苦。是的，我同意。说的对，说的对，起来。没有，我其实OK， 完整的歌在 Mino 菜菜的频道上面，叫做西兰 Sailing 霍元甲。这个不是一个不要笑挑战，不过也是一个非常好听的一首歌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里面有我，你知道吗？ OK， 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我看过最好听的鬼畜，你知道吗？被名为背叛。同样的，这不是一个不要笑挑战，除非你的这个笑点十分低，你看我这种东西然后你会觉得哇，那么你有可能会笑出来。不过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视频。这是个背叛，他是背叛了他。这我明白了，现在我知道他为什么生气了。他被背叛了，他被一个人背叛，很难受。十分好听，你知道吗？OK， 这个来自 Soda Ryzen， 非常好的一个鬼畜。或者是人力 vocaloid， 我不知道，我从来不知道这个词怎么念。不过不管怎么说，今天其实只有一个不要笑挑战，然后我要很后悔，你知道吗？很后悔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应该不会啊。OK， 我可以看到上面有很多的毛，非常牛逼，非常的酷，还好没有。所有的毛都下来，你知道吗？这手还是可以的，还是可以的，毛还是在的，这就很好。行了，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结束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别忘点个顶，点个订阅，点个投币，点个收藏。不喜欢的话，别忘投个硬币，做一个鬼畜来喷我。不管怎么样，然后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